我叫苏彤，是一名主持人，也是一个 vlogger， 这是我的亲夫朱天福，大娱乐喜剧演员。我们将是一个月闪婚，至今婚了6年。这是我们的两个闺女和一个龟儿子，我们将用视频记录生活的点点滴滴，来分享更多我们的故事。比心。